再来看到民众党总统候选人柯文哲一早带着夫人陈佩琪现身投票所，不过心中的紧绷似乎写在脸上，表情十分的严肃。反倒是妻子陈佩琪轻松不少，还爆料先生睡到打呼。而副总统候选人吴欣盈也穿着牛仔装现身投票，不过就在要投下选票的时候，疑似下意识比出选举手势，可能踩到红线边缘。个人去教书。一早现身投开票所，柯文哲表情严肃，反而是夫人陈佩琪轻松不少。顺道爆料，柯 P 睡到打呼。主席应该也是睡得很好，因为他鼻子过敏哦，睡到都打呼了，所以我相信他是睡得很熟。那今天子女会出来投票吗？会，还没起床。那你觉得这投票会高吗？今天天气不错，应该会好一些。两人先后盖下手中神圣选票，但柯文哲的紧绷全写在脸上。主席这边，谢谢。主席，你今天有信心吗？哎呦，佩琪姐有信心吗？有。等一下投票完之后去喝咖啡。拿出脱口秀主持人贺龙马克杯，证明自己有照承诺带来投票。民众党副总统候选人吴欣盈穿着牛仔装轻松现身。今天心情非常开心，就像今天天气一样好。今天不用浮选，所以就穿的比较轻。对啊，穿我自己想穿的。不穿白色也不能浮选，今天晚上10点之后就是非法的了，对不对？只是才说避免触法，决定不穿敏感颜色，没想到吴欣盈投完票，疑似下意识比出代表自己和柯文哲的选举手势。画面马赛克处理，避免影响大选，但他投出第2张选票时 ，OK， 好，可以了，谢谢，可以了。手势再比一次，秒收回。吴欣盈疑似不小心踩到红线边缘，手势代表什么意思？就让选民各自解读。记者陈武强、王伟成、蔡云彤、张元杰台北报道。